大家好，今天做了空心的糖烧饼，十分钟就可以做好，做法也特别简单，又甜又酥脆，可以吃啦。1克普通面粉，加2克的盐，15克玉米油，100克温水，全部都混合在一起，先搅拌成没有干粉的面絮，像视频这样，再用手揉成面团。然后用保鲜膜盖起来，发酵5分钟。醒发好之后，我们从外向内再揉2圈，这样面团就会变得非常光滑。用保鲜膜盖起来，发酵20分钟。碗里面加白砂糖20克，玉米淀粉5克，混合均匀。发酵好的面团取出来，放在案板上，不需要揉，直接将它搓成长条，像视频这样。然后平均分成6份，再把每一个面块整理一下，用手按扁，用擀面杖擀成牛舌状的饼皮，放入一勺白糖，将边缘对折捏紧，注意一定要捏紧，避免露出糖来，再把它擀长擀薄一些，这样一个生坯就做好了。将它们全部放进烤盘里，在饼的上面刷一层薄薄的蜂蜜，再撒一层白芝麻。烤箱提前预热230度烤10分钟。酥脆香甜的空心糖烧饼就做好了，个个都起鼓，里面是很大的空心，外面一层非常的酥脆，你们喜欢吃吗？因为太热了，小心烫到嘴，喜欢的话请关注我，明天再见。